话，就多多关注我们呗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六指魔术师。那从各位所见，我确实有1、2、3、4、5、6根手指。那么有很多人想知道我的6根手指怎么样戴手套，今天就为大家揭秘。那么一般来说，我是不戴手套。